美人啊，你说给孤王的惊喜呢？大王，你等着看就是了。王后娘娘，王后娘娘，大王，臣妾的舞跳得如何？好，太好了，美人，孤王没想到你的舞跳得这么好。那臣妾要讨个封赏。当然，就封你为贵妃如何？谢大王。恭喜大王，恭喜凤贵妃，免礼。谢凤贵妃，谢凤贵妃。大王，臣妾今天说要给你一个惊喜，怎么样，还够吗？够，太够了，完全出乎孤王的意料之外。孤王今天心情大好，来，不如我们去后花园喝酒。喝酒？为什么要喝酒啊？当然是庆祝青青被封为贵妃了。谢大王封赏。还有就是要庆祝我们的大王又多了一位宠妃，是不是？娘娘，我又不是什么醋坛子，大王多了一个爱妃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你们说是不是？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王后娘娘宽厚大度，实乃朝歌之福。是啊，而且大王又得一新宠妃，那简直是满朝文武的荣耀啊！大王，正好我在花园备了美酒，我们一同前去吧。好，走。走。自从我给大王引荐了妲己娘娘以后，大王是越来越高兴，越来越快乐。哎，哎呀，是啊，哎，要知道大王身体这么好啊，那应该多得几个妃子，是不是？你说，咱每天看见大王笑嘻嘻的，这才是做大臣的荣幸啊。对对对，是不是？
那接下来咱们上哪儿？当然是到御花园，哪怕是给他们斟斟酒，吹一吹杯，对对对，走走走走走。走走奇怪，他们怎么到现在还没有回来？他们到底去哪儿了呢？翠萍，公豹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哦，我刚进门。翠萍，我看你一个人走来走去的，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哎呀，我能有什么心事啊？你走了那么久，人家担心你吗？担心我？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，你这个人怎么总是不相信别人呀？枉我还做了一桌酒菜等你回来呢。这菜你是为我准备的吗？嗯，来坐，坐下。公豹，当初我喜欢的人的确不是你，但是现在我发现你对我是真心的。之前都是我不好，所以我敬你三杯。翠萍啊，这酒里面是不是下了什么毒啊？下毒？公豹，你法力这么高强，下毒对你有效吗？对，说的也是啊。不过翠萍啊，你突然对我这么好，我总觉得有点怪怪的。之前对你不好，你说我不爱你；现在对你好，你又说我怪怪的。你这个人真难伺候，哼！好了，别生气了啊。这样吧，这杯酒呢，我们一人一半。哎哎，好啦，哎呀，我跟你说一人一半，你怎么全喝完了？没关系啊，再倒就有了嘛。翠萍啊，这次我可能要离开你一阵子了。为什么？哎呀，十级青鸾火凤都被哪吒给抓走了，我要想办法把他们给救出来，而且要立即到宫里去告诉我大姐他们的事情。大姐？大姐是谁啊？啊，这个你不用管了。翠萍啊，这次去呢，少说十天，多说半个月。但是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快回来陪你的。我看你就不用去了吧。啊？不用去了？哎呀，翠萍啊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舍不得我走啊？对，我舍不得你。我舍不得你去害别人，舍不得你去为非作歹。翠萍啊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。申公豹，你已经喝了我的毒酒了。喝了你的毒酒了？哎，你这个小调皮，真喜欢跟我开玩笑。喝你的毒酒，你自己不也喝了吗？你喝了你也活不了。没错，我是已经喝了毒酒，我也没打算活着。申公豹，我要跟你同归于尽。
了我爹，还玷污了我的清白，你就这样死了，难消我心头之恨。好啊，你到现在还在念念不忘姬发。你以为能一刀杀死我吗？我告诉你，做不到。我申公豹的头砍下来还能安上去？申公豹，我不管你有什么样的反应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你喝下去的是蛊毒，任你有什么样的法力，你也没有办法逼出来。像如此狠手啊，你要不要脸啊你啊！无忌，你个臭小子，你不知道我申公豹的厉害。要找死的人呢，是你。嘿嘿，下面现在正有一个人要找你报仇呢，有种你就跟我下。